只要给我40秒，我就可以回到满血板桥棍，中部在地的感觉，它大绝是会扩散的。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保证你学会。今天要为各位带来的是传说对决出场率最高的战士，也就是那个占据传说对决整整6年封面的男人摩托师。好，记得我们之前曾经教过海伦要怎么去做使用。那其实呢，摩托师呢，也就是战士版本的海伦，但是呢，他是没有办法帮队友回血的。但是他在伤害部分呢，就是比海伦来要高出很多，可以对对手的后排呢，其实造成比较大的威胁。那出场时机呢，也是就跟海伦是一样的。我们遇到苏、伊格、那莉莉安这些消耗能力比较强的角色的时候，我们都会考虑去使用摩托师这一只角色。那么这一局呢，我们对上的是伊格以及苏这样子角色，其实就是摩托师最好去做一个发挥的角色。那对上伊格的时候，开局的时候，我一定会去选择去点一技能。那我们要利用沉默去想办法打断伊格的炸弹。我看过很多摩托师呢，其实开场的时候他会去点2技能来帮队友肃清这个兵线，但是我个人觉得这个方式其实不到这么的优秀，因为特别是你今天在对上伊格的时候，就算你帮队友肃清完，也是还是会被伊格的2-1给追着打，那很有可能就一套打到了半血。因此呢，我会像我们现在画面上这个样子，开局的时候看到兵线准备交接的时候，我们就举起我们的1技能大剑往他脸上冲过去。那基本上他是不可能将兵线给清完的。那直接将他沉默断掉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获得这一波兵线的先手权。那获得兵线先手权之后呢，这边伯顿还想上来跟我们打，我们就上去1技能先敲他一下，准备来去支援上路。不过伊格呢这边2-1过来，我们让1技能直接沉默他，打出我们丛林游侠的被动之后，再搭配马甲的伤害，成功将对面中府打残。那么打残对面中府之后呢，马上就可以call 队友来干嘛？路野。路野的时候，请记得将这个 buff 拉进草丛里面，以免被对面给制裁掉。那个对面打野呢，也是相当的聪明，拦开过后马上过来接红，但是我捏着我的沉默，直接上去沉默他，让他没有办法下制裁，搭配我们的笑脸大概直接拿到了这个红 buff， 并且这边还可以来去做一点骚扰包含最下面这只小野呢，我们也是可以过来1技能。看着对面准备出来的时候，1技能捏着上去沉默，2技能搭配上我们的丛林游侠，成功带走了这一只瑟菲斯。OK， 那么时间呢，其实来到1分半左右了，我们就可以直接宣告这一只瑟菲斯已经死亡了，他已经阵亡了，因为他整个红区是完全沦陷的。好的，那么摩托师我们讲了他的优点之后，我们也来稍微提一下他的缺点。但他的优点就像是我们刚画面上所发现的，前中期呢非常非常的强势，在中后期呢，它其实是一支比较弱的英雄。因此，我们要怎么改善它中后期的不足的问题呢？建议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这个40秒的切装影片，来学习一下如何正确的使用连盾。OK。好，并且看到我们刚刚画面上呢，我一个人呢看到对面3个人，我们也是完全不害怕的，因为对面呢其实都只有3级左右的话，我们就大绝上去，直接给对面一套输出，也是非常可观的。那这边被这个伯顿翻到之后呢，我们利用瞬移成功躲过了伯顿的包。那这边又提到了另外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关于莫图斯这只角色呢，有非常多人他会去选择带上弱化这个技能。那到底是弱化好还是瞬移好？我们也看到职业赛初期呢，大家在玩摩托师的时候，其实带上的都是弱化。随着时间的推移，到现在最近的联赛来讲呢，基本上大家都是带上瞬移的因为这样子呢，如果你今天有一点失误，大绝上去发现对面人太多怎么办？我马上一个瞬移拉掉过墙，可以有效增加你的容错率。但是你要是对你的地图观念非常的仔细的话，其实你带上弱化呢，对整体效益是最好的不过我个人还是比较推荐瞬移这个部分。对，大家也看到，其实我这边我又满血了，各位有注意到这件事情吗？就在我们聊着，我突然又满血了。对，这就是莫托斯最厉害的地方。哪怕我已经被对面打到剩下1格的血量，我在不回家的情况下，只要给我多久？只要给我40秒。我基本上我就可以回到满血。好的，那么为什么是40秒不是50秒呢？因为就是我们的关键魔纹魔纹的部分呢，
我们一定要带上加速愈合。其他我们可以先不谈，我们可以直接谈最重要的那一颗，叫什么？加速愈合，这真的太重要了。它跟萨尼是不一样的，萨尼呢是只有王权可以触发这个加速愈合部分，但是莫托斯怎么样？它是无时无刻，只要你有耗到血，它永远都在触发这个加速愈合，所以它的 CP 值超级高啊！各位一定要带上加速愈合。好，那像这边看到这边，蓝区打起来了，马上过来支援，过来给队友一个解控。那么再搭配队友呢，沉默这个小青走得有点太深，进去扛塔沉默。OK， 并且帮队友扛着这座塔，成功带走这个小青。OK， 这边又体现出我们第二个魔纹强势的地方，也就是我们绿色的第一颗，我会选择带上什么？我会选择带上塔之庇佑，因为就像我们说的，莫斯这个角色的时候，他是一个前中期可以带来比较大优势的角色，所以在前中期的时候，如果我们有塔之庇佑这个东西来增加我们塔萨的成功率呢，其实是相当不错的。对我们来说是嘛，如鱼得水，如虎添翼，如莫托斯带上塔之庇佑，没有错，就是这个概念。那剩下2颗魔纹呢？第一个河道巡游完全不适用。那暗中伤人，其实如果你真的想要增加你的伤害，暗中伤人也可以考虑。好，那么来到大家最关心的关键魔纹，到底是自然之怒还是丛林游侠？来，各位。我这边就说，我推荐就是丛林游侠，我并不推荐自然之怒这一颗魔纹。为什么？因为莫托斯呢，在4级之前完全不可能触发自然之怒，并且到了4级之后呢，也只有大招可以触发自然之怒。那我觉得它本身的效益呢，并没有到丛林游侠来的这么好。大家知道，丛林游侠这一颗魔纹呢，它除了有伤害之外，最重要的是什么？它会缓速。也就是我们1技能上去之后，我们可以缓住对手，之后用2技能来搭配我们1技能的额外伤害呢，一直对对面造成输出。其实这个输出量是非常的可观的。那相反呢，我们的自然之怒呢，只有4级的时候，一样可以造成相当大量的并且可观的伤害，但是在控制方面呢，我们可能就少了这么一点啊。像这边过来，我们一个大绝。帮助队友解控之后，我们上来直接沉默，我们就是这样一直贴着对手，其实这个时期我们伤害是非常的高，只是这个画面上可能看不太出来，因为我们就是默默的打伤害。那这边小七呢，一直追着我打，但是他其实根本就完全追不上我。有各位有发现吗？因为我的1技能呢始终在加速，2技能呢始终在给护盾，我永远都让这个小青追不上我们。那这边呢，看到这边，这边就有点皮了，但是没有关系，小青上来1技沉默大绝，直接强势跟对面1换1，因为这边是自己有一点太过居前，残血的时候呢，还是要稍微往后拉一下，利用被动呢时间跳满血量之后，我们再怎么样，我们再去跟对面来去做一个换血。那么再讲一下剩下的2颗附带的魔物，我们会带上什么？我会推荐大家带上双晃。2颗，一颗叫圣珠，一颗叫圣爵。圣珠有效减少你大绝的冷却，增加你的控场的频率。那圣爵呢，则是它可以增加你的双穿，也就是同时增加你的物理穿透以及魔法穿透。莫托斯呢本身是一只混伤角，所以它在带上双穿的时候，基本上是可以打出最高的效益。OK， 再讲主点技能，各位建议我就是推荐主点2技能，因为2技能呢，它可以增加什么？增加你的护盾量。如果你的2技能只有1等的时候，它其实只能增加什么5%的护盾，但是到了满级的时候，它可以给予10%最大生命的护盾量。那在对于你本身的自身的坦度呢，其实是非常的有加分的效果。那像这边呢，队友要准备来去开这一条凯撒，我们就是在这个口卡着草丛里面站着不出来，基本上也没有人敢过来。对，这就是莫托斯。因为这个事情我们非常的强势啊，搭配上我们手上这根什么板桥棍，所充分体现出了我们这个丰富在地的感觉。看到这个瑟菲斯彩虹女生1技能直接冲过来，马上支援队友。莫托斯强势的点呢，也在这边这个大绝下去，一不小心插到什么疾风品招，我们一不小心就直接顺便也大绝插进去了。好，这也是莫托斯呢比较厉害一个点，就是他大绝往人群之中进去的时候，它其实是有一个扩散的效果的。各位如果有注意到的话，它大绝是会扩散的，只要对面贴的最近的话，
那这个大绝可以造成相当可观的伤害，所以呢，这个大绝不用想，我们就尽量往人多的地方怎么样，直接给它跳进去。那么跳进去呢，记得扣好你的解控，扣好你的瞬移，扣好你的2技能，随时准备拉掉。就像这边我们成功解掉小青的这个大绝之后，马上拉掉，拉掉之后我们干嘛？就在草丛里面等待我们的血量回来，等待对面的伯顿过来，等待2技能稍微挡一下伤害。好，看到这个伯顿还想输出，保护一下队友，一个上来直接沉默，2技能卡着这个战场掩护队友撤退。OK， 这就是莫托斯令人烦躁的地方，因为你打他也打不死，追他也追不上，甚至是什么，你跟他硬打，他的伤害可能一套都可以打到你半血。在前中期呢，它就是一支最强的辅助，在前中期它的功能性呢就会是最强的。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说我们在职业赛上面为什么这么频繁的看到这一支对，斯坦克出现，我们简称它为斯坦克，对，它就是一支会回血、会控制，然后在那边扛伤，然后会在里面摸来摸去，好像不知道在干嘛的角色，对，但是它可以给队友带来的优势就是这么大，而且这么明显。我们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好了，假设我们今天永远可以用我们的血量去换到对面辅助的血量，并且成功将对面辅助打回家，而我们自己是永远不用回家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就会永远拥有这个视野？我们是不是就跟开图一样，拥有高科技一样，永远看着对面的打野在吃野怪，永远看着对面的射手在塔下瑟发抖？那想一下，如果你是 C 位，看到你的塔前有一只莫托斯拿着一把板球，看着你，这个心理压力有多大？要多大有多大？这一局呢，在我们这个出色的表现之下，也是在11分钟顺利的结束了这一把。那么这一局呢，虽然对于实战解说的方面呢没有讲到太多，但是莫托斯的核心玩法基本上都在里面的。好的，如果你没有听懂呢，那我再讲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方式。好，莫托斯就是怎样换血拉掉，换血拉掉，换血拉掉。OK， 今天的保证你学会莫托斯篇就到这边告一个结束。如果你还不会的话，只好去翻我的直播档。下一支影片再见，大家再见，拜拜。